众，欢迎收看《小人物大英雄》，我是 Pinky 林怡玲。提起淡水河啊，不管是国境烟火的水面光影，还是淡水灿烂的夕阳余晖，相信呢，这都是很多人共同回忆的一个部分。不过你知道吗？在1970年代啊，淡水河流域曾经因为污染很严重，成为大台北地区一条又脏又臭的破布条。还好，在这20多年来，透过污水下水道密集的铺设，还有多元的污水处理系统拦截，让淡水河逐渐恢复了原貌。这些污水处理设施就像是淡水河的洗衣机，一点一滴地改变了淡水河的命运。怎么改变的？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一天阳光普照，一艘快艇从淡水河一路向关渡大桥疾驶而来。所以先量一下盐度吧。船上坐着的是环保署负责淡水河水质检测的工作人员。盐度11.6。王生才是负责水质检测的检验组长，也是今天的船长。水深5.5米。每次出任务3人一组，从事这工作已经7、8年。每个月他都得这样乘船走淡水河一趟。饱和度57.6。饱和度57.6。淡水河每个月都有定期的河水检测采样，关渡大桥下是其中一个取水点。工作人员必须在河水中央和两岸固定深度的取水点采样。水深3米。水深3米。船艇上满是各类仪器，工作从取水、采样、量测到记录，从淡水河口一路经过关渡大桥、重阳大桥、忠孝大桥，工作人员在这4个监测站定点取水检测，就在1天内完成。长期监测淡水河的水质，几年下来，淡水河的水干不干净，他们最清楚。淡水河的水干不干净，还有鱼知道。这里是贵阳立街接触曝气氧化厂的出水口，可以看得到鱼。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是我们的一个放流管。那这个放流管呢，就是从我们这边引进的水呢，经过我们前处理区，再来到我们的立监区之后呢，出来的一个干净的水排放到这边来。这是个地下化的污水处理厂。地面上是万华地区的龙山河滨公园，如果不是刚好有工作人员在清扫，会以为这只是个普通的河滨公园。出蓝污闸，它有一个3公分的间距，拦阻比较粗的、比较大型的漂浮垃圾，那水再流到这边来，这个是1公分的间距，来拦阻像烟蒂啊这些比较小的垃圾袋等等，树叶。历经接触曝气氧化厂是目前最环保的污水处理设施，人力成本也最低。张家琪是第一线工作人员，平常他在附近的迪化污水处理厂内工作，定期要来这里巡视和清理蓝污栅。站上一天要清几次？1次，大概1个礼拜1次左右。那通常清出来的东西什么比较多？塑胶袋。但我今天看到也有不少鱼耶。那个鱼是大概退潮的时候鱼流进来这样，涨潮之后变成高点。但都是小鱼。对，只有小鱼能透过管子。陈建年是土木工程技师，负责这个环保污水处理厂的设计。他同时还有个特别的工作，就是现场导览。这个立监的一个特色呢，就是它可以地下化。那在台北市这种寸土寸金的地方呢，
我们可以利用高滩地，也就是堤外的一个这种高滩地的一个空间，然后设置在地下。那这一个场域呢，占地大约使用了不到1公顷，那它可以处理的一个污染的污水量是1万 CMD， 也就是每天1万吨的水。那只要使用到这一个50乘以25的一个向地下1层楼的一个区域，并且呢，从进流端到出流端呢，流过去的水呢是重力流方式呢，只要5.5个小时流过去，水就处理干净了，因为它处理的速度非常的快。在这里，地面上和地底下是2个截然不同的世界。地底下的主角是石头。俗话说“滚石不生胎”，古早的智慧成为今日的环保工法，以天然砾石为净化材料。污水进来，很快的净化成干净的水质，再排放入淡水河。我们主要砾间的一个处理的一个净化原理，那其实这个原理呢是来自中国古时候的一个智慧。那就是说呢，水流过经过一个石头呢的水呢，自然就会变干净了。那上面附着的青苔，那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会有这样原理？其实就是借由这个水中的污染的一个微生物呢，附着在这个砾石表面，就是生物膜。那这个生物膜呢，它就可以经由沉淀、分解以及吸附这3种主要原理呢，来净化污水。那一般呢，我们这个砾间呢是使用这个10到25公分的一个尺寸的砾石，那尽量是希望比较圆形的一个砾石。它呢就是在利用这个砾石跟砾石之间呢一个孔隙，那有孔隙可以让水流过呢，同时呢砾石表面呢来当做这个生物膜负载的载体。那这个生物膜呢就会处理水流过这个砾石孔隙之间的一个污水。不起眼的石头却能小兵立大功。从地底下的观景窗可以明显看出，进来的污水逐渐变干净了，连鱼都能在里头生存。水呢流到这里，也就是处理了一半。那因此呢，水中的污染物 BOD 以及悬浮物体、氨氮等等呢，已经处理了一半以上。那在这边可以看到里面有鱼。那这个鱼呢，其实它是从很小的时候呢，看不到的那么小的鱼苗，就跟着污水呢，经由扬水棒抽送进来。那来到这边呢，因为里面的水中呢，我们供应的氧气，它的溶氧很高，而且呢，水中呢的一个污染物也比较没有污染物了。那而且呢，它这个水中呢的这个微生物的生物膜就是它的食物，因此它可以悠游自在的生活在这个水里面。那越来越大，我们可以看得到。可是当它大到一个程度呢，它就流不出去了。长大的鱼儿会被放逐出去。污水被净化后，也会再度回到淡水河。1970年代的淡水河曾经因为严重污染，被认为是贯穿大台北地区的一条又脏又臭的瀑布。这之后，为期超过20年的整治，总算让河里的鱼种变多了。淡水河岸一般比如说我们在做县立处理之前因为这个是一个那个排水箱涵的出水口啊，在施作之前以前这个等于是在那个出水口的旁边附近是很脏乱的部分。那现在其实是刚好反过来，因为我们这边是有处理过，反而在出水口的附近是水池是变干净的，反而脏乱的地方是在不是出水口的位置。统计资料在民国70几年的时候淡水河污染度是比较严重的时候，那时候的鱼种大概约有56种之多。那目前根据最新的统计目前鱼种可以达到89种。整治淡水河，首要解决大台北地区的都市污水。目前大台北地区的污水处理接地下管的部分，由台北市迪化、内湖以及新北市八里这3座污水处理厂处理。但是为接管而排入雨水下水道的污水，就得靠污水截流站和砾间接触曝气氧化厂当后援捕手。多元化的污水处理系统可以说是淡水河的洗衣机，而这些第一线工作人员，则是为淡水河污染把关的前哨英雄。刚才我们看到的是目前最环保的贵阳砾间污水处理系统，但是其实大台北地区下水道的污水，主要呢是从台北市的迪化、
内湖还有新北市的八里这3座污水处理厂来净化水质。其中，你知道八里污水厂一天要处理多少的污水吗？你一定猜不到，每天呢要处理132万吨的污水。厂内的工作人员每天都要跟垃圾臭气为伍，真的是很不简单。下面那3个人落去啊，一个骑，一个带那一台侦测的。侦测气体、检查装备是下池前最重要的第一步，确定没有危险。水头下面有等一个。这是台北八里污水处理厂内最困难的清洗工作现场。工作人员穿着青蛙装，扣上安全绳，3人一组，靠着扶梯走下超过2层楼深的污泥初级沉淀池。沉淀池池底全是各种垃圾处理后所留下来的污泥。污泥在腐化过程中会产生硫化氢，就像是臭鸡般的味道。在这里头工作，气味可想而知，只能靠强力抽风机帮忙疏散臭味和有毒气体。水开大一点，水开大。对。要克服的不只有恶臭，池底污泥充满各种有机物质。2个人一前一后拉着高压水柱冲洗地板。就算戴着口罩和护目镜，还是会被溅得满身泥。即使条件恶劣，工作人员还是得趁着清洗的机会攀爬到最底层，好检查池底的零组件有没有损坏或故障。在污水处理厂工作10几年的资深员工王宏仪，这天除下池底清洗，还得负责与地面的调度联络。相较于其他人的全副武装，他大概是唯一不戴口罩就敢下到池底工作。还好这一天冷风来袭，低温压制了臭味。如果是夏天高温曝晒，那味道才叫人难以忍受。就街底下好不好清？还 OK 啊。还 OK 哦，跟平常呢？一样啊。那你们上来通常第一件事都干嘛？先去喝开水啊。味道呢？味道 OK 啊。那家里人知道你的工作内容吗？啊，知道啊。你都没有戴口罩下去，是不是？像这样大小的污泥初级沉淀池，巴黎厂内共有32个，平均每半年要清洗1次，等于1年要清洗64次。也就是说，每星期至少要清洗1座。这工作多半靠轮值来分配，但王宏仪是少数的志愿者。那你今年清了几次？今年啊，清了蛮多次的。还习惯就对了。对啊。这里是机械拦污栅。大台北地区每天132万吨的污水都会先送到这里拦截掉大型的垃圾杂物。很难想象，这132万吨污水如果不经处理就直接排放到淡水河里，会产生多大的污染？你说这个是保护垃圾的，那另外那边是放很大的，要处理的东西不一样。我们这有时候还要除臭啊，每2个小时要除臭1次的，没有这味道太臭。这样，这有时候满了又要再掉，所以这样也蛮大的。邱维国负责机械拦污栅的操作和清理，是巴黎污水厂从1997年开始正式营运的创厂员工。这个工作不是人人都能忍受的，
很多难以想象的垃圾都会出现在这里，恶臭对他来说早就习以为常。就我们这个厂，我们所看到的异物比较杂，可能会有一些市场里面的一些，比如说鸡鸭的毛啊，或者说我们民生用品，比如说女孩子的生理用品，甚至内衣裤，然后一些瓶瓶罐罐的保特瓶之类的东西，那甚至有一些是动物的尸体都有可能经过比如说一个拦截的地方，刚好那个地方没有这样的蓝污杂，也有可能跑到这个系统来。那有一部分是因为淡水河床的涨潮过程经过防洪闸门，可能跑进来了一些鱼，那它进到污水系统，它可能没办法生存，就会有一些死鱼也会跑到这个系统来。经过蓝污栅第一关处理后，污水和污泥的路途开始兵分两路。刚沉淀的污泥臭味很重，必须再经过消化系统，也就是这6颗色彩鲜艳的蛋形建筑物来进行处理。污泥系统就是说，在我们污水处理里面有一个2大系统，水的部分处理水，那水处理干净，接下来拿下来的脏东西，除了刚刚前处理单元那些垃圾以外，最多的就是这些沉淀下来，我们输送到污泥脱水系统最终处理的单元，沉淀下来这些污染物我们就称为污泥。那这些污泥再经过我们蛋形消化槽我们巴黎厂有6个圆形的蛋形消化，经过蛋形消化槽厌氧消化处理后，在这个槽里面一个厌氧消化的过程，可以把大部分的有机物转化成气体，就是我们产生的一些沼气。这转化过程可以把这些腐败的物质、把臭味去除掉。现在刚开机差不多车子刚回来。那现在的污泥状况怎么样？浓度还可以啊。污泥脱水机房是污泥处理的最后一关，就像洗衣机洗干净衣物脱水之后再晾干的原理一样。八里污水处理厂的功能就像是淡水河的洗衣机。应该是说，本来要进到淡水的这些污染物，全部在这个厂做一个收集处理以后，把这些污染物最终在脱水机这边把它形成一个我们所谓的污泥顶，去做最终的一个掩埋或是焚化的处理。杨明山很早就进入污水处理这行，从基层做起，20多年来慢慢爬到管理阶层的位置。八里污水处理厂第一线的工作，他全都做过，最能体会其中不为人知的辛苦。一开始家人是认为这个工作好像就是古代的挑水肥的工作啊。我们讲说，很多人问我说：“你是做什么？”我说：“我是挑大便的。”其实这个工作，我想不是所有的人都愿意来接触，因为第一个，每天接触的污水都是我们家家户户厕所里面排出来的，或者说每个社区的化粪池里面所流进来的东西，所以整个观瞻上看起来会让他觉得说，工作条件、工作环境不是很好。招募很多员工的时候，我都跟每个员工讲第一句话，就是说，在这个行业，你唯一的条件就是要不怕脏。如果你不怕脏，你就很有机会往上爬。你如果怕脏的话，你在这个行业可能没有办法生存，因为你的工作环境虽然现代化的机械设备可以取代我们很多人力，但是多多少少你还是得在这个环境下去工作，还是会去碰到这些脏污的东西。每天接触脏污垃圾，在充满各种有害气体的环境中，有形无形的职业伤害难以避免，因此厂方也特别重视员工的健康问题。因为现场会闻到臭味，都是一些腐败物质，它在腐败过程可能产生微量的硫化氢，就像我们鸡蛋臭掉那种臭味，那这边是比较微量，但是在整个环境里面还是会充斥这个臭味。那硫化氢对我们呼吸系统、肺部可能会有部分的影响，所以一般我们建议员工就是每天下班喝一瓶鲜奶，可以去吸我们这个硫化氢的部分，可以减缓一些对你身体的一些损坏。
从蛋形消化槽最顶端往外海看去，尽头处就是污水海洋放流管线的终端。污水经过消毒处理后，经由放流管排放到海里去，透过海水稀释后融入大海，可以降低对环境的冲击。全长达6600公尺的海洋放流管线，管径3.6公尺，得靠拖船一节一节地运送到外海，再把管线深埋在海里。巴黎刚好在东北季风盛行的地区，一年可以施工的时间只有5-6个月，因此工程历时6年才完成。巴黎这边呢，就是在现在是61号一个公路那一边的工厂是在那里。那制作完之后的话，那前后两端的话是密闭的。那拖到一个布放管位置之后的话，再把那个前面2个封口拿掉，沉下来，再由那个潜水夫下去做那一个封口的一个动作，一段一段的来接下来。水下的工作人员就是要有一个证照的一个潜水夫之类的。那这边动员齐全之后，那只要是说海象不佳，我们当然就是一定要喊停。那为什么喊停？就是以安全考量为第一啦，那在施作过程当中，除了这些海象这些天候，所以1年的施作时间其实是不多啦。污水处理1年365天，天天24小时3班作业，大到清洗污泥出尘时，小到各单位的交接检查都不能松懈。每个工作人员都是每个环节的重要螺丝钉，大家各司其职，才能维持污水处理永不中断。如果把都市想象成人体，污水处理厂就像是肾脏。下水道则是都市的静脉系统，从家里厨房或是浴室出来的污水，经过遍布在城市地底下的下水道，输送到污水处理厂，24小时全年无休地净化这些源源不断的污水，让水能清净地回归自然。巴黎污水处理厂的工作人员就像人体肾脏里的无数细胞，肩负着扫除污染和废弃物的重大责任。我们平常碰不到他们，但却少不了这一群污水处理尖兵。它为我们清洁了河水，还给大地原本干净的面貌。的确，污水处理厂就像人的肾脏，操作这些淡水河的洗衣机的工作人员呢，他们就像是替河川污染把关的守门人，他们用满身的泥泞换回了清净的淡水河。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是 Pinky， 我们下次再见。